啥玩意儿都不要了。妈呀，这叫脾气！咋回事，姑娘？姑娘，你屋里吃饭，然后我就把这个拖地用了的，然后把这个……他好像搁那小他跟他妈昨天干仗的事儿呢，他妈都说啥了？然后，但是没听懂。那个就是你没听懂，然后行了，行了，姑娘。姑娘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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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妈妈，哎呀，别生气了，别生气了。行了，行了，好了，不生气了。说你，不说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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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